不是你们仨泡温泉也不卸妆啊？啊？泡温泉不都这样吗？对呀、啊。啊，正常也不卸呗。对啊。好好。怎的？泡温泉你也录啊？就泡温泉才录呢，平时咱录它干啥呀？对不对？还好是玩笑面派。你，二慧咱别说了，你就是你好像把防弹衣背本上身上了似的。防你。啊，防我。OK， 你们真是拿，哎呀，噗噗的，我的裤，我的裤衩噗噗的。大屁来不是，我穿的是这个紧身的，紧身的。你们饿没饿？啊，给你们来点什么水烤肠啥的。有点泡迷糊了。有点迷糊了。他发烧了。啥时候发的？不说呢。我看看，我看看这个烧烧。我没我。占便宜。我看一下占什么便宜。花了。对手全是。忘了吗？哪花了？我出汗了。我给你舔舔呢。你有病啊！好变态。好好好好。你看你我你看你们还说我变态，你们纯是把我骗来了。我要知道你俩穿成这样，真的。难道穿这样你就不来吗？我来。你只是为了看什么吗？不是看什么，我是让哥们们看看嘛，我不可以让这些哥们粉丝们看看吗？啥意思啊？没啥意思，我特别开心，就你们现在穿成这种就是防弹衣效果。对啊。老好了。不是，你现在脚上带俩蹼，你就能潜水了，然后呼呼往那边潜。行吧，你们泡吧，我那啥、啊，我看会儿游戏，行吗？什么游戏啊？啊，不干会儿那个小兵大作战吗？老多人玩了，登录7天就给2000连抽，轻轻松松全图鉴。甭管是孙乾的全屏燃烧，还是关羽的暴力一刀斩，大招一开是统治战场的节奏。怎么样？一起玩不？带你们5v5。可以，怎么玩呀？你就点击左下角就能进了。现在和奶龙搞联动，登录还有全新奶龙小兵给你。开局一小兵3分钟光赢。那我手机在岸上呢。啊，那你去取一下啊。还是怎么的？行，行，那一会儿，那咱先搁水里玩会儿呗。行啊。行啊。藏猫猫。别藏猫猫，我们玩挠脚心吧。我下水了，兄弟们。那咱今天晚上这天色已晚，然后晚上咱就住着呗。我给你们仨开间房，完我住大厅，行吗？怎么好词啊？那有啥的？你们仨住。听着更不安全。你长得像主持人，贼正经，你怎么还说这话呢？我呢？啊，你什么？你住大厅，我跟他俩住，什么？全是那些老爷们儿，嚼牙放屁打呼噜的，你就睡他们旁边。那我俩愿不愿意跟你住呢？啊、你想？好，行，我自己住客厅，不是客厅那个大厅，你们住那个房间行不行？嗯 ，OK 啊，嗯，那就这么定了啊。我告诉我妈一声，今天晚上我不回家了。这么大人了，还得告诉妈妈呢？那肯定不是妈啊？是吗？啊是吗？就是，那行吧，那就这样吧。那还泡吗？现在就去呗。泡了，不泡了。不是你们这个，咱不说这个泡温泉一般都有擦防晒油的环节吗？什么？防晒油。这个室内擦什么防晒油？没有啊，那白来了。那行，就这样。啥便宜没占着。那行，那好了。